是红糖水。知道公主肚子疼，我事先让小昭准备了。公主，公主，再喝一口。 公主，暖点了。 先生刚刚抱着明小姐进来的时候，连自己湿衣服都没来得及换，就忙前忙后的。就冲这架势，我觉得他们两个能成。哼这要是穆廷洲摊上这事儿啊，我还真是不太看好。他就是块木头，但他现在是太傅啊，太傅可比穆庭洲要主动多了。我也觉得。 他们俩有戏，嗨 <laughs>，甭管是先生还是太傅，他们两个性格有没有不一样的地方？没有啊，在我看来，他们始终就是一个人。先生在拍戏的时候就喜欢上了明小姐，失忆了呢，在脑海深处舍不得明小姐，才以为自己是太傅，时时刻刻要守着公主。他们俩啊。 注定是要在一块儿的，岳老先生早就把他们两个线给切好了，有道理啊！赵姨是过来人，有什么看不明白的呀？咱们呢、啊，就等着喝他们的喜酒吧，噔噔噔噔，哎，怎么了？这是啊？啊 赵姑姑，哎，抓紧熬些暖身滋补的汤，公主要喝。好嘞，熬、哦、好了，我马上端上去。有劳了。